关注荷兰。从关注新兴国际开始，河津又发生提款机盗窃案，作案者逃走的画面已被拍下。今天早上8时左右，在阿姆斯特丹的 Delftlandplein 的 ABN-AMRO 银行提款机前发生爆炸，破坏力很大，罪犯是否得手尚不清楚。爆炸后，整个广场基本关闭。国防部爆炸物清除小组也前来进行了调查，证实并没有爆炸物。通过市民网 Bugnet， 警方呼吁寻找2名男子，在爆炸事件发生后，乘坐一辆黑色的轻型摩托车逃离现场。其中一个体态强壮，穿着黑色衣服，戴黑色头盔。一名附近的居民恰好在对面的楼上录下了案发后的现场视讯，不过只是看见一辆摩托车开走和一名戴黑色头盔男子。去年12月，这个广场 Delftlandplein 也发生过提款机爆炸事件。据当地媒体称，自去年9月以来，阿姆斯特丹至少有15次类似的爆炸。在大多数个案中，罪犯来不及把钱带走。在阿姆斯特丹市中心 Brouwersgracht 的一家大麻店，今早9时过后，发现一枚手榴弹，附近街道被封锁，等候国防部爆炸物清除小组前来处理。警方说，手榴弹是挂在门上的。近期该市发现手榴弹的个案增多。在荷兰马斯特里赫特 Maastricht， 一名警察昨晚被一名逃跑的驾驶者撞伤。凌晨3点45分左右，警察在市中心广场对其进行检查，但是此男上了车并离开。随后，警方开车追赶，在数公里之外，此车被拦截，但是又突然启动，撞倒一名警察，企图继续逃跑。最终，警察鸣枪警告，此男不得不终止其逃跑尝试。受伤的警察被送医院，但并无大碍，只是肋骨部位和臀部有淤伤，现已返回家中。该名31岁的男子仍被拘留，不过他拒绝一切合作，包括接受酒精和药物的测试。他将可能被指控犯意图杀人罪。据地方媒体 Brabants Dagblad 报道，国王日之夜在小城 Boxmeer 有2帮青少年发生械斗，2人受伤，其中1人头部鲜血淋漓。警方说有数十人身遇其中，使用了一些打斗的武器。械斗的原因尚不清楚，不过没有人被捕。昨天，阿姆斯特丹的救护人员对数十名参加国王日活动者进行了治疗，因为他们吸入了笑气而感到不适。据地方媒体 AT5 报道，这个城市的许多地方都有储存笑气的遗留物，如气球等。使用笑气在荷兰是合法的，通常可以由公司出售。不过，包括 Bonn 和 Alkmaar 等一些地方禁止在国王日出售这些东西。吸入笑气有风险，但是风险有限。河津的救护车不仅帮助使用笑气的人，许多人因为酗酒而需要帮助。阿姆斯特丹的救护车昨天出动了313次，